OK，现在我自我介绍啊，我是海外的马来西亚的华侨。现在我有一个秘方啊，是专门治那个伤风咳嗽的。不过这个东西啊，不知道对那个肺炎有没有效力了。但是我自己有用过很多次了。这个东西是洋葱啊，你明白吗？就是我们平常吃那个叫做大葱啊，这个大葱啊，这个大葱有红色的，还有这个白色的也有两种啊，白色很多种的。有一次啊，我睡觉睡不着啊，很多那个感冒啊，流那个鼻涕跑进喉咙里面。睡不着，一直咳嗽了。后来我叫我的孙拿一个这个葱头拿来切了，这样切掉，这样看到吗？这样切，就是这样切掉啊，这样再放在鼻子里面，深深的呼吸，这样深深的呼吸，因为它的洋葱这个葱啊里面呢，它的味道很强啊，可能吸到那里面的伤风菌呢死掉了，那伤风菌给我杀死了，所以睡觉的时候一觉睡到天亮都没有咳嗽，一点也没有咳嗽，很好睡到天亮。还有一次我去中国，在3个月前了，我回去广西，那个乡下探亲，看我的。我哥哥的儿子啦，侄儿再去广西容县，容县那边，我有亲人在那边，我侄儿侄女那边，我上飞机下飞机的时候，我就坐那公交车，一直在咳嗽，很厉害，很严重咳到不停的。后来我晚上11点到了容县那边，11点了。要找那个洋葱，很夜了。刚刚到那个什么考特那边，就是那个罗毕那边啦。我不会讲这样讲的华语啊。问他们有没有这个洋葱，刚刚好那个厨师在旁边，那么坐住，他说我有哦，我厨房有了，拿2个给我。我那个洋葱比这个大很多，这个也是红色的，那个是红色的。红色它的味道很强。后来他给我拿2粒给我，我就是这样切掉，就这样深深的呼吸10多下这样了，到10多天都没有伤风过，很厉害。它杀菌力很强啊。我们要深好像这样。10多下，我10多天都没有伤风过，很厉害了。我希望你们知道的人放出去给其他的人知道，我能帮到你们。中国那个是什么肺炎的，可能会杀死那个肺炎的，这个我不敢担保了，但你们可以试试看了。我希望帮到我们的同胞，中国的同胞了如果你们有看到这个视频。你们放出去给那些有肺炎的人试试看这个是很便宜的嘛，这个洋葱很便宜的，你买那个比较新鲜的，它的强度很强，你吸进去里面可能那个细菌死掉了，因为我们很深呼吸进去那个空气进来了嘛，细菌从那个鼻子里面进去的，可能会杀死那个病菌。可能会有一点帮助了，我希望你们试试看，帮助我们中国的同胞是这样啦。我谢谢各位我是这个自己人无形中发现到的，不是古方，也不是什么医药的，但是如果很难讲的，有些人是可以用，有些人不可以用，你们试试看啦OK 啦拜拜OK